像顾公子这样有钱而又喜欢偷东西的，说明你心里有病。百合小姐，你有什么证据说我偷了你的东西？谁看见了？你别血口喷人，我可以找律师告你。哎，你们舞厅是不是不想做生意了？这么冤枉我，哼！我要把你们都告上法庭。 慢着，我们要是把这些照片洗出来，再往法捕房一送的话，明天上报纸头版头条的就该是你了。你，胶卷是绝对不会给你的，你还是老老实实的把你之前偷的东西全部都还回来吧。哎呀，罗小姐，罗小姐，请坐，请坐。啊，没事。 啊，老小姐，这位顾先生呢，是我们的常客，大家出门在外还是以和为贵，以和为贵，互相之间留个面子啊。人我是帮你抓来了啊，至于怎么处理，那是你们的事情啊。是是，结账吧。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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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给你结账啊。 顾公子，我忘了告诉你了，你这种疾病一定要及时的治疗。我听说罗成的女儿到现在还没有离开上海，当了一个什么私家侦探，接的都是寻猫寻狗的生意，还真以为自己是福尔摩斯呢。就把他以此为幌子，还想查那事儿？他一个私家侦探，能查出什么名堂来？ 也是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我们以后都小心点，别再惹事儿。哼，怎么，范哥，你也怕事儿啊？明哲保身。<笑>我是为你好。<笑>啊，范哥，我就不陪你了，一会儿我还得去商会一个朋友那里。 干嘛？祖寿啊？谁呀？申报都已经登了，上海滩最著名的古董收藏家还有谁呀？顾连恒，就是他。哎，弄弄衣服，人都到齐了吗？你看一眼。晨曦呢？你妹妹呢？ 我不知道。哎，这个混账东西，凯芝，去把他给我叫出来。爹，那妈呢？哎，疯成那样了，叫出来也没用。今天客人来的多，关照下人，把他锁好，别让他随便出来丢人，啊。 知道了。来，你们两个过来把椅子给我搬过去。是。啊。千玺，你好了没？爹要你出去拍照。不去。不去你自己跟爹说，别连累我，省得他冲我发火。 我不去说。你和他过不去是你的事情，你非得在他寿宴的时候把大家一起拖下水，有意思吗？死老头子，活那么久干嘛？你到底去不去？不去。
混账，什么事情也办不了。青梅啊，嗯，你去看看怎么回事啊。嗯。反正他也没当我亲生的，我干嘛给他面子？这我管不着，反正你不去我得倒霉。你有一个那么能干的媳妇儿，你怕什么？爹多疼他呀，对他比对我们的亲妈都好。你和那个小职员不清不楚的惹着爹了，别拿粪水泼别人。他没娶我没嫁，我们怎么就不清不楚了？你倩熙，哟，真是说谁谁道，我这屋里是藏了金了还是藏了银了？怎么都往我这儿钻呢？倩熙，爹让你去拍照呢。不去不去，烦不烦呢？倩熙，你就可怜可怜我们，去应付一下吧，要不然等会儿爹自己来了，你们俩又吵起来，让别人看了闹笑话啊，去吧。哎呀，真烦。不知道要拍照吗？让全家等你一个，好大的派头。哼，哎，爹，这难得拍个照，人家总得打扮打扮呀。啊，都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来拍了啊！一、二、三。刘大，怎么样？是一个外国太太报的案。事情是这样的，今天早上她出来遛狗，结果她的狗跑进了山洞。她为了找狗走进山洞，发现了尸体。发现尸体的时候，手指是被割断的。死者被捅了三刀，这根手指上面有戴过金戒指的痕迹。我估计就是为了这个，现场没有发现什么有价值的东西，连外衣都给扒走了，肯定是一起抢劫案。抢劫案？我觉得是啊。那么简单？哎，老大，我们要不要查一查死者的身份啊？我看不必了，死者穿在里面的衬衣都这么贵重，肯定是大户人家的。如果他失踪了，他的家人很快就会来报案的。哦，我妹妹呢？凯之，我妹妹在哪里？凯之，冷静点。这位先生，坐下坐下，先坐下啊。两位先请坐。好，太太，该怎么称呼你？我叫齐青梅，他是我先生，叫顾凯之。顾凯之，大古董商顾连恒的公子。这么说来，死者是顾连恒的女儿是吧？是，他的名字叫顾倩熙。昨天我们全家人为公公做寿，下午才拍完了全家福，大小姐就把自己锁在房间里一直不肯出来，直到今天早上丫鬟去叫她，才发现她不见了。那你知不知道她是什么时候出门的呢？不知道，可是昨天晚上丫鬟叫她吃饭的时候她还在房间里呢。既然她没有出过房间，她怎么会跑到法国花园去呢？这我们就真的不知道了。晨曦，你不该丢下哥哥一个人的。我的女儿在哪？我的女儿在哪？我要见我的女儿。你冷静点。这是刘探长。顾先生，刘探长，请先坐下，慢慢说啊。刘探长，我要见我的女儿，我要见我的女儿啊！我女儿在哪儿啊？
我女儿在哪儿啊？她到底怎么了？把刘欢熙叫到我办公室来。是，我要见人，死要见尸啊！你慢慢讲，刘探长。范组长，你找我。这里是法捕房，不是殡仪馆。这楼下的姓顾的把这里弄成什么样子了？对不起啊，今后我会注意的。这案子进展到什么程度了？刚刚开始查，还没有任何有价值的线索。听说是扒了外衣，拿走了戒指，有这事儿？没错，您知道了。如果是抢劫案的话，你要把目光放在八仙桥的南面，那里的棚户区情况复杂，是地痞流氓经常出没的地方。是。这法租界绝不能再出任何事情了。啊，尤其是这么大的古董商，否则你担当得起吗？